因为今天盛典的主题更多可能有元宇宙的这样的元素，然后还有就是致敬那些敢于挑战然后不平凡的人。我选的一首歌应该首先啊，它的那个感觉就会比较元宇宙一点点，就感觉不是在咱们日常生活当中会听到的感觉，会有一点点怎么说呢，我觉得比较飘渺吧，比较空灵的感觉，而且比我以前的那些歌会更飘渺空灵一点点，因为语言不是我们的母语，不是我们国语的，不是我们中文的，所以我觉得那种飘渺感觉会更放大一点点，应该会比较贴近主题吧。我觉得在舞台上发光是因为我们有非常优秀的打光老师。还有我今天的衣服上面的元素，也就是荆棘元素，就每一个不平凡的人一定是自己经历了很多布满荆棘的那些苦难和不开心的事都自己隐藏了，所以致敬每一个不平凡的人。也是我们今天主题的很扣题哦。你还没感受到我的发光吗？这两个大的打光。唱一下今天的吗？还是我努力发一下光啊。Life blooms like a flower far away or by the road, waiting for the one to find a way back home。 谢谢。就做一些不敢的挑战，比如像在元宇宙里面蹦极，会不会不那么可怕呢？我很喜欢蹦极，但是我希望能够蹦一个安全的极。好矛盾啊。那我希望就是在元宇宙的超能力就是蹦极不害怕。做我顶呱呱哦，单压果然是一个 rap star 哦，压了好多下。你要问我要什么超能力，我一定想的是瞬移，但是感觉瞬移这个超能力在元宇宙里面是不是几乎没什么用，因为他们本来就可以瞬移。你看要变脸的话，捏脸他们也随时都可以。那我就想要一个只要进入元宇宙我就是超无能的耶、yeah! 超无能的超级厉害的超无能什么东西。